下午跟着我老公去玩一下，他们说要带我去看鱼，看帅哥。咦，正事好哎，终于带我干了一件正事。结婚十年，老公今天干了一件正事，说要带我去看帅哥。哈，我已经干了，我已经干的不是正事。我再看一下有没有比他更帅的。那难喽。难吗？难的加难喽。哎呦。老公看帅哥，这有点。我躲远一点，傻啊你！我躲开。我躲走远点哈，你别说我是我老公哈。啊，我说你是我姐，哎、我是我妹，啊、我妹啊。对，好，你我妹。我是你妹。你妹。啊，那也别叫我妈哈，叫我姐。知道吗？叫妈妈。叫姐。叫妈妈。叫姐。叫妈。配合，不跟你玩了。你现在想男的想疯了，儿子都不要了啊！有帅哥看着都说了，我们这边第一帅，还有比帅哥我更帅的。万一来个比你帅的嘞？没有没有，压根就没有，还没出生。这房子款式好看嘞。好看吧？好看。这是去哪呀？看帅哥。山沟沟里哪有帅哥？山沟沟里怎么没有帅哥啊？你看哪个帅哥会光明正大的，躲都躲起来了。躲山沟沟里啊？哦，那算了吧。我跟你，现在帅哥都在山沟沟里，不骗你。躲山沟沟里能有什么帅哥呀、啊？相信我，我带你去冬泳。冬泳。比基尼。带你去冬泳啊！看你比基尼去，看比基尼。看看你的比基尼还说不定。人还蛮多的哦，看到没有，小安帅哥躲里面，这都是大叔级别的。小安帅哥，你看里面，里面宝马奔驰都有，不骗你。这么多车，我都跟你说，帅哥都躲在这里面的，都是豪车。啊，你看中哪个？你看哪个车好，就跟上哪个车，知道吧？是吧？啊，车好。好，我下去瞄一下。啊，你。看车好，你看哪个车好，你就躲哪里去，知道吧？哎呀，这帅哥蛮多的，哎呀，都是帅哥，全是男人，都是男人。帅哥，这干嘛卖鱼吧？没单身在这里。啊，快问一下。没。啊，不，这个屌不？这卖鱼，人家在卖鱼，这是。那阿姨是不是在捡田螺呀？还是在捞啥呢？鱼吧，这边装的是。捞鱼。哦，那么大的鱼。我那个人袋子装那么大一条，哎，我那条好大，你看，我第一次见这么大的鱼，这鱼个头都蛮大的。那条鱼好大，那个袋子那一条，这位大哥手上拖的这条鱼好大。我去，这两条鱼，哎呦，这够猛哦！这一个人都拖不动。这些鱼个头真大，都拖不动一个人都。这水都干了不少啊，这放了水的吧，应该是。这之前我还带我小宝来这边玩过。上次是在来那边，装鱼的。这帅哥没看到，看到了几条大货，第一次见那么大的。看这鱼，我的妈呀！回去了，人家这边是卖鱼的，没什么看的。帅哥没看到，看到了几条大货。不都是帅哥吗？那还没你帅嘞。我就说了，比我帅的还没出生。回家，好看吗？不好看。
还不如看你呢，跑这山沟沟里来，我还以为有多好看的帅哥嘞。风景很好哎，风景好是好，千万不要在这里约会哈，在桥上摄像头，你搞个现场直播就干了。有吗？有摄像头是吧？嗯，都摄像头。哦。